Hello， 各位大家好，欢迎继续收看我的频道。今天这部影片呢，带来是 MOA 2024年的展览现场。非常感谢 MOA 的官方邀请我来这次的展览。今年的展览跟以往不太一样的是，今年扩大了展区。原本以往都只有世贸一馆的一个展区，这次扩大到2个展区，东西跟厂商非常的多。所以这部影片呢，我做的是快速的导览，基本上每一间厂商都有拍到，但是详细解释的话，不是每一间厂商都有做介绍，所以大家可以透过我这个快速的导览，稍微看一下自己有兴趣的厂商是哪一间。如果有兴趣的话，那我们就可以转到 QMO 那边的频道，他的每一间厂商都有做采访，所以他的影片所有商品都会比较清楚一点。我的这部影片只是自己的快速导览而已。首先门口第一大摊 LCT 还是跟以往一样，都以俄罗斯 AK 枪系为主，他们的展品也是非常的多样。再来是他们今年所发布的新产品，这个是他们还正在制作中，就是以 High Kappa 为基底，然后把布局跟 TPU2 还有 SSP 一样，就是枪管上面装红点。但是它还有提供一个滑套上的红点安装座，来给玩家做选择。再来是他们新的产品，就是迷你的 AK。这个 AK 的特点就是枪身短小，然后是使用冲锋枪的弹夹，但是它也枪壳里面有附赠另外一个转接座，可以让你直接使用正常 AK 尺寸的弹夹。这把枪尺寸非常短小，再来就是前面的面音管，他们目前也有打算推出一般版本跟加装发光器的版本。还记得他们去年有展出很多的 M60 系列机枪吗？都非常的重。今年这支是铝制的，这个重量已经达到可以下场的程度了，非常不错。再来是 Bolt 的展区跟去年没有太大的差别，一样是展出他们自己研制的 NWS 系统的扳机组，还有对它适应配置的枪机，然后旁边还有一些新增的 HRT 的装备展示。这里是他们展出的他们自己自制的马瑞系统的扳机组的细节跟零件通用性。这边还有制作一个动画，可以让你去对比一下它的运作过程。可是今年没有看到他们说的 SPC9。接下来是双鹰，这个摊位是我非常有兴趣的。大家应该还记得我之前拍过了那个双鹰的 SMG45，从日本带回来的。今年他们被华山代理进来，所以等于说我那把冲锋枪在台湾之后是会有补品的。再来是这支 FN509， 我自己有一支 FNX45， 这支我蛮有兴趣的，是因为它应该是 FN 这个手枪的枪系第2支可以装 RMR 的手枪。这个我买了一支之后会来做影片介绍，内购是马瑞的系统。再来是台湾这边的 FN45 展出的是上身塑料版，然后没有真枪刻制的版本。大家可以对比看一下这2个版本的差别。接下来是这支第一制作的 Noveski 的新产品，它家系统是仿 Marie 的，然后价格也非常便宜，算是这次 Double Eagle 展位的焦点。再来是这支 BNT556， 我自己还蛮有兴趣的，而且它是有授权刻制的。它是一把电枪，但是目前还不确定它的电池是放在哪里。
接下来是 Double Eagle 隔壁大角星的摊位，就是非常多的 AK 电枪，有出现几支外形比较特别的，只是我没有特别过去看，因为 AK 我还好。再来是这个他们自己家出的 High Kappa， 外形设计的还蛮酷炫的。然后他们的主展台有展出了 QBZ91的这支 CO2 的步枪，它是 CO2 双钢瓶系统，打起来非常有力。有气哈，有气可以打。再来是华山自己的摊位，所有的商品都是打5折在出售。角落还有展出2支 Lambert Defense 的 GHM9。再来就是他们还有一个自己的小摊位，在隔壁区域，然后再卖震爆枪跟 CO2 枪。再来是 SNT。SNT 的摊位最受瞩目的就是这2位 Showgirl， 连线下都有人在问说他们的 IG 到底是什么。那我帮你们要了 IG， 在这边自己拿。他们的展出一样是以轻量化机枪还有2战枪为主。他们家的产品多半都以电枪跟空气枪为主，然后他们蛮常做一些特别枪系的外观，就是收藏家们可能会蛮喜欢他们的产品。画面中可以看到他们的产品真的是非常多样。他们的实体通路是祥准，就是台湾如果要买他们的产品，就是在祥准买就可以了。CTM 这间厂商制作非常多的 High Kappa 跟 AAP01的外观套件，每个都做得非常漂亮。柜位也有展出各式各样的改装套件跟 HBA 的转接套件。再来就是展场最大摊 VFC 的摊位 ，VFC 今年的摊位也是非常多的新产品，他们有陆续推出了很多复古的 AR。然后新的产品是这个 MD9， 还有 MDX510， 还有 PDX-XD。其中 MD9 是 GVB 使用克拉克的瓦斯弹夹 ，MDX501 跟 PDX-SD 都是电枪。其中 MDX-SD 的电池放置位置还蛮特别的。是在前面消音管的部分，转开来就是电池安装的区域。然后第2个焦点就是这支波波沙，是 GBB 的系统。
还有这支 GBB 系统的 HK-M110A1。再来展柜的另外一个焦点就是这支 SI 的 P365。接下来是 VFC 隔壁的泰亨，这一柜是 DR Black 的 High Kappa 改装套件。比较特别的是这支 MMP9C， 它是一个可以安装瞄具的版本。这是完善的柜位，可以看到很多使用 MP9 弹夹的产品。他们在研发这些新产品的时候非常的迅速。TTI Airsoft， 他们家的 Hub 座精度还蛮高的，然后他们也推出了 SRC G17 使用的 Hub 座，我之后可能会想要试一试。也是跟着 VFC 摊位一起的威炫国际，门口摆着一整排潮潮的 UTG MP5 套件。K2 GBB 的外观改装套件。正在制作中的 SIG LVAW。摩的的摊位也展出了他们自家新的 High Kappa， 外形有点像 Staccato XC。
然后是节电的摊位，节电的摊位今年有东西被偷，我在这边帮忙宣传一下。被偷的东西是 ESS 护目镜 Crossbow 系列沙漠色的，就是如果身边有发现到有人突然间多了这副眼镜的时候，可以帮忙跟节电的亮哥讲一下。然后或是有看到有人在二手通路在贩卖这副眼镜的话，也可以稍微注意一点。SRC 的柜位 ，SRC 这次展出的东西跟去年一样，是 G17 Gen 5 MOS 跟 G19 Gen 5 MOS， 但是这次多了新的钢制的撑枪。G19 因为之前有授权商那边的问题，所以延到今年年底才开始发售，已经大概确定是12月中。钢制的话，应该是要到明年的2月。自从我帮他们拍了影片之后，大家其实对 SRC 的 G19 还蛮有兴趣的。然后我们也有来试打一下钢制的 G19， 其实打起来后坐力还算是强劲，可是这把枪因为是钢制的关系，所以应该算是限定使用 CO2 的弹夹。因为 GBB 的气量可能会推不动，但是如果之后使用上 VFC 比较大出气量的弹夹，不知道有没有办法推得动这个钢制的滑套。接下来还有这个双系统的他们 AR-GBB。他们这支 AR 的弹夹比较特别，就是他们的 CO2 弹夹可以装2个钢瓶，它这个后坐力非常非常大，非常非常强劲。但是 CO2 钢瓶在台湾并不是主要市场，所以这把枪应该算是面向国外的销售。这次也是打这支 G36C， 也是 CO2 的弹夹。打起来还算是也蛮不错的，后坐力也挺大。接下来是我一直想要试试看的 SRC 嗨卡巴弹夹，因为它的外观做的跟真铁的外观是一样的，所以我一直都蛮有兴趣。只有可能会拿来试试看，使用在 Army 或是 EMG 的产品上，效果会怎么样？ GHK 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们的今年所有展品都是不能碰也不能拿下来的，所以我就没有特别去拍摄什么。这就是他们的 V3 的 AR Daily Defense 的，还有他们 G5 的第2代前段枪声。然后 AK105。 HK416， 它的护目比较特别一点。以及为了要推出的 G45 MOS 版。 东北跟去年一样 ，FAMAS， 但是多了一把痛枪。这是 CL 的柜位，他们的产品都是 CZ Shuttle 2的产品居多，每一把都是老板手工轻调的客制成枪。然后这次展出多了一个 CZ 的 MOS 版滑套。 就是可以直接安装瞄具的，竞技枪型的玩家会非常喜欢。
摩诺工坊的这一支应该也算是这支 MOA 的焦点，就是毒药罐做的 XM5， 定价是55000新台币。这是 Unicorn Airsoft， 我必须跟老板道个歉，因为他们这次卖的周边实在是太香了，太吸引人的目光了，所以他们真的在卖的一些商品我都没有拍到。这是 Aris 的展区，他们这次有展出一支奥运级的比赛用气枪，其实还蛮有看头的。他们家制作的枪型跟外观，其实我还算是蛮喜欢，因为我是以电枪为主的玩家。那么他们那支新的 AR308 我还蛮有兴趣的，只是单价偏高。另外一大亮点就是这个电控的 HPA Box， 反应非常的迅速。CA 的摊位虽然墙壁上也是有挂产品，但是大家的目光都是放在桌上的4支 mini gun。这是10万多一挺的6管的版本，然后还有气电混合跟纯电的版本。再来是 PTS 他们家的产品，多半是以人身部品装备、Megapol 的东西，还有 Unity 的一些周边零件、配件、灯以及瞄具的零件居多。他们家这次呢还有一个神射手的挑战赛，2.8枚内完赛可以拿到300元折价券跟一个电枪弹夹。我打的时间是2.3秒。助理2.9秒没过。接下来还有这个 ED Brown 的 ZEV 1911，
这支我还蛮有兴趣的，因为外观长得非常非常好看，而且是使用马牌的弹夹。枫叶今年出的东西也是跟去年不太一样，去年是蜂鸟枪机，今年出的是各家 AR 的前段护目快拆系统。然后外管这个现在就是。各大家都可以用，然后因为这样的好处就是说，马路一你可以调，6、7就不会有做跟管跟着。还有这个市面上目前收起来的长度最短的伸缩托，里面可以使用该枪原本的枪机。再来是这个手拉式的这个枪机，其实我觉得还蛮好玩的，因为它让你拉起来有真铁的操作感。那它击发声音真的非常非常小，给的气量应该会算是蛮稳定的。击发声音本身就很小，再加上面音管的加持，这样击发的声音几乎只剩下扣扳机的声音。Red Sea Training Company 这些厂商是制作出 Scar H、VFC 跟 W 的系统的上身。这边因为我没有分离式的麦克风，所以录音品质较杂。这边由我来讲解。这是他们厂商推出一段时间的 Scar H 的上身改套 ，VFC 已经先推出，然后后面 W 的会继续跟进。然后先来讲一下它的材质是6063的铝合金。它的抗腐蚀系数比较高，再来是前面的鱼骨处理，就是它的鱼骨边角、皮卡丁尼导轨这边都有做圆角处理。系统上是采用 M-LOK 的规格系统来进行配件的搭配，然后整个系列有3个颜色，然后都采用军规的阴阳去做处理。委托的部分也是采用皮卡丁尼导轨来进行枪托的连接，也有预留一个 QD 孔。在这个枪身上面的凹槽是可以结合 SIG 的伸缩托做使用。然后在枪身刻字上，我们采用雷科，有包括了公司的 logo。然后 A10就是代表它是 TO 的版本，然后是10寸的护目。我们另外呢也有13寸的版本。这之后我们会有一部合作的影片，大家可以等我的开箱介绍。还有这个就是我觉得今年展场最特别的是干冰弹夹。他们在弹夹里面放的不是 CO2 气瓶，而是干冰。干冰放进去之后，它会因为压缩气体膨胀。然后在弹夹里面形成一些气压，我们只需要把弹夹装进干冰，然后放个大概3到5分钟，等它气化，里面就会充满气体。其实打起来效果还算不错，连发单发正常，反折扣也都没问题。肯顿科技
这个是去年的产品，还有他们正在制作中的2006M。今年的变长了，然后他们制作的这个填蛋器还蛮有趣的。这是新做的填蛋器。那第一个优点是我们把开关改在这里，这样子比较不会误触。再来是我们有做一个小嘴巴鹰嘴钩，它这个鹰嘴钩就是可以解放你的手指头，这样你没有指甲的时候也可以很好的去BB 弹填进去。那还有另外一个功用就是我们的鹰爪，也可以在你没有打完 BB 弹的时候，把 BB 弹去勾掉。再来一个好玩的地方，是我们的弹夹，可以插到我们的枪里面，然后不会影响滑套的作动，一个小趣味。AC Tech， 他们今年展出来的一个发光器的那个榴弹枪，打起来非常酷炫。CUAD 的摊位，他们今年是在玩推品质游戏，100块一次，然后可以随机中奖，还有人中了枪。然后他们新推出的 GBB 使用的那个金条的 hub 座，是给 VFC 还有 GHK 的规格都可以使用。我们 Blade 的摊位，老板制作出了一般萨马利兰孔位的2代枪套，也有针对 IDPA 使用的竞技枪套，也做了2代，新增了几个孔位的去调整。让你的整个枪套的设定更加的个人化，还有这个新的润滑油，这个之后我会做介绍。想要先知道怎么用的话，可以去找 Billy Coston Airsoft 的直播存档，还有这个合作展出的 LAI Guns 特殊涂装成枪。我切一个小小的就好了。都可以试试看。好啊，我可以试试看枪套吗？你现在你主要是打什么的？打 IDPA 的。IDPA？对。那你试这个好了。好啊，这是我的设定。好 ，OK。没有，我在教而已啊。我的枪，然后直接拔可以打吗？可以，但是这是我的设定哦。Gunpowder Tour、Red Hammer Defense， 他们合作展出的是我蛮有兴趣的这个工具组。它算是做一个精密的工具组，就是专门给玩具枪做使用的，有冲子，然后有拆心撞环的工具，然后也有各种就是六角头跟心撞头的一些零件跟配置。祥稳军品跟中田商店的合作摊位，祥稳军品算是我们身处游戏在用装备的老牌子，他们的东西质量一直都是还不错的。毕竟也算是一个真品，这次会来展出其实蛮意外，因为已经很久没看到这个品牌。虽然说这个不会干扰到培植的。猜不出来。原子笔可以怀疑事情。
洞见未来科技去年还只是一个小小的摊位，今年扩展到一个2格大的规模。他们展示他们自己的新的夜视镜，还有新的热成像显影瞄具。1到9倍。1到9倍。对。那可以换一个模式吗？还有其他模式吗？你也可以把整个关掉。就是接近还是 ？OK。我知道。Helson 摊位的这一颗瞄具，排队排了好久，好不容易才看到这个瞄具的里面。因为很多国外的客人等着看这个瞄具，所以只有稍微拍了一点。本集影片 TBRM 并没有赞助，这次展出的主要是他们新的瞄具，红点瞄具。电视上播放的是他们去实弹靶场测试回来的瞄具，而桌上的这几颗就是那时候拍摄使用的瞄具。想准国际，他们这次比较像是企业摊，所以所有的每个都穿得蛮正式的西装。还有公布他们的 Skyward 新的代理的手电筒、枪灯，然后他们很多旗下的一些贩售商品，这次 MOA 也都有来展出。YMS Airsoft。
这次 Navish 的摊位，奥地利 Navish 本人也有亲自来到 MOA 现场来进行他的产品介绍。这是 Archery Week 的摊位，一直有人讲说他们的制作商品速度不如丸山来得快，但是其实他们在产品的外观表现上面，细节还有刻字部分还是做得比丸山还要好，只是可能产品生产的速度可能要再加把劲。然后这个 APC9 电枪的这个弹夹其实做得还蛮好看的。然后也有了这个 HPA 系统的枪身，山姆军事屋跟双龙制作手还有上田信老师的合作摊位。上田信老师这次本人也有到现场帮大家画图跟签名。这是 Pandora Arms 跟 Hardcore Tacticals。这大概是全 MOA 最热销的商品，之前断货的丁字裤外观的丁字裤。
这是我采访的最后一摊 AirTarget， 他们是自己新的公司，然后制作一个他们自己蛮特别的一个定向靶。它这每个靶位的孔位都是有一个金属块制成，然后结合 LED 灯，有着一个下压的感应触点，所以每次 BB 弹在击中的时候都会显示你的感应触点位置，算是一个还蛮新颖的设计。然后每一个感应触点的那个本身都是蛮强壮的，而且就算坏了也可以单独做更换。这也是我试打的样子。不过在试打的时候有发现一个问题，就是 BB 弹反弹的几率还蛮高的，就是这个每个触点被BB 弹击中的时候，它都会往下沉，所以应该会有高几率 BB 弹会因为这个角度而朝射手的方向反弹。然后这个电子靶是以一台平板作为射控系统的控制，它可以为你的射击进行评分，也可以进行模式的切换。970，可以拍一下。高好的，那么这次2024年 MOA 的展场影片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希望这个影片有帮助到各位在寻找某些摊位的重点的玩家。虽然自己拍的重点并不是很多，但还请各位找到自己想要有兴趣的厂商的时候，可以上网去找一下其他人拍摄的更详细的影片。这部只是一个快速的导览，感谢各位的观看，谢谢大家。我们明年 MOA 2025年再见。